这是我在广东吃过最喜欢的一道菜，香芋蒸排骨，做法简单，鲜香入味，非常的好吃，大小朋友都喜欢。新鲜的排骨千万不要焯水，只需要加1勺面粉，利用面粉的吸附性，把里面的杂质和脏东西全部都吸附出来，这样处理完的排骨特别干净。碗中加蒜末、洋葱、葱花，用热油呛香，再加盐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，搅拌均匀后直接倒入洗净的排骨中。泡好的香菇，1勺淀粉，用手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。香芋用锅煎一下，吃起来会更香。煎好放入碗中，再摆上排骨，水开上气大火蒸20分钟，这样蒸出来的排骨鲜嫩又入味。在家你可一定要试试。